然后所有的家人们啊，昨天我们答应给奶奶送你的冰箱，还有那个奶奶没有化肥了，然后给她买了2袋化肥啊。咱们昨天说过的承诺，咱们今天就来了啊！来，咱们现在去给奶奶把冰箱装上，很开心，开心，走回家，回家，回家。这是冰箱，冰箱。我没见过，没见过。我家没见过，没见过。这子就是你了。我没见过。你没见过？这底下是冰肉的，冰肉。这头上是冰菜的，冰菜。这的是冰菜，这的是冰肉。还有点买不够吃了嘛，这里买的有。我还没见过。你没见过？这子它就是你的了，它是你的了。这个是。那我现在我也没化肥。这是你要的化肥，你要的化肥。婆婆，这样子我可能要隔一段时间才能来看你了。这里这边。不要啊，买这东西啊，不要啊。你每个月都要买药那些，还有啥子要交电费。来，装起来。我拿个自己带出来啊。这个重点。你懒得喂啊！你还拿几个？我不要。我咋拿得喂？哎呀，你拿去吧。我不要你的，不能要。我还有，我管你多点儿。不能要。哎呀，你拿去这个吧。拿去给街上卖钱。你拿去水玩儿。不，我不要。我要他的啊，然后他拿去街上卖钱吧。走了，婆婆，走了，照顾好身体，照顾好身体。